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金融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农历八月初一傍晚，在老大公庙举行关开门仪式，为期一个月的基隆中元祭圆满落幕。关开门，画面现场是老大公庙，今年轮值主普的郭姓宗亲会主委郭庆全与副市长邱佩玲、议长童子伟一起进行关开门仪式，请好兄弟回到阴间。为期一个月的基隆中元祭平安圆满落幕，参与的各单位内心充满感恩。那这一次呢，能够圆满的顺利，特别要感谢所有的单位的付出，以及各里生的那个中青会的协力，还有最主要是这一次来的两个台风，苏拉台风以及海葵台风，都有惊无险往南部过去了，所以这一次非常感谢我们好兄弟呢，能够保佑我们今年的中元祭能够圆满顺利的完成。这回要特别先谢谢我们办的主普坛的郭氏宗亲会，办一个这么好的活动不容易的，然后也要谢谢大家的帮忙。这回我很感动，我说这回是有龙天护法、诸佛菩萨保佑，在台风天一样我们可以安然过关，然后让所有的老大公来接受人间供养的时候他们很开心。我觉得这是很大的功德，也不容易，是基隆保留最好的仪轨，要谢谢所有的宗亲们，下一棒一棒接一棒。我们各姓宗亲非常的辛苦，那把我们的所有的科仪的文化走完，我想这是一个非常具有纪念意义。我也是第一次用议长的身份来参与我们整个月的这个中元祭的活动，那我们也希望这个活动圆满顺利成功，基隆人平安，台湾和平。国庆中元祭棒不棒？棒！基隆中元祭依照往例，老大公庙会晚一天，在八月初一傍晚才关开门，让好兄弟来得及返回阴间，体现了基隆中元祭悲天悯人、博爱普施的精神。仪式圆满结束后，郭姓宗亲会也将手炉交接给明年轮值主普的张廖简姓宗亲会主委张通荣，象征中元祭文化的永续传承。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再带你来看基隆海洋老鹰嘉年华在基隆市区盛大登场，今年总共有56支来自各地的队伍展现海洋活力与热情，身障与弱势团体也上街头参与哦，传递城市有爱的精神。首先呢，我又感觉，整个真的是有那个南洋风，就觉得非常开心，然后就是觉得整个很兴奋。我们今天哈坐的车子就是海豚车，就是我们的海豚是一个有怀孕的海豚，我们坐在那个怀孕的海豚里面，然后它的嘴巴里面还有一个小海豚，然后这次的就是象征我们的那个培育啊跟生长，这样子就觉得非常有意义。这样基隆海洋老鹰嘉年华大游行从国门广场正式出发，今年特别邀请许多弱势与生长的团体一起走出来，感受基隆这座海洋城市的热情与活力，还有来自学校各社区的团体以及新住民朋友都共同来参加，沿途观赏的民众排成长长的人龙，看不到尽头。就是今天天气很好，然后就蛮开心可以来游行。这是我第一次参加，所以我觉得有点兴奋，然后觉得很新奇很新鲜。然后你们听说边走边跳舞，对，可能会有点热，但是我会尽力。有智慧，志成、易信、易明，还有李东，还有那个孝贤，我们六大社区一起，来完成这样子。那我们希望，我们也有那个旌旗舞，我们在前面就是要让全基隆市，然后变成有爱的城市，然后大家都永远的健康快乐。嘉年华会是继基隆中元祭以后，基隆再办一个盛会，很感激在理事长的帮忙之下，今年有56个团队，25个摊位，最好最好的活动，请大家来基隆。
我想今年这个老鹰嘉年华迈入基隆第13个年头，那我们非常感谢蔡秋林理事长等等相关的团体，今年有56个团体共同来表演，仿佛我们基隆的街头就是一个嘉年华的现场观光的圣地。那我想我们海洋就是基隆经济发展的一个机会，我们未来希望，我们的理想是希望我们未来基隆可以开发海洋蓝色公路蓝色经济。由大壮观愿景发展协会所发起的基隆海洋老鹰嘉年华活动已经迈入第13年，除了展现出基隆的海洋特色与活力热情之外，今年携手各公益与弱势单位一起来加入，来传递基隆是个温暖有爱的城市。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有鉴于台北大直民宅下陷一案引发民众恐慌，基隆市政府发言人余志明与督发处处长谢孝坤召开记者会，宣布引发损林争议的白衣街工地再度停工。向各位市民朋友宣布，我们施工中的这个白衣街工地，我们依照专业技师的建议，它的安全的考量，就基地之基础及地下层的必要设施，我们将会先行施作，以提升基础的稳定性还有临房的安全性，并在完成必要的地下设施之后，我们将立即宣布停工。那接下来请我们的处长来进行说明。好，各位媒体朋友大家好，晚安。好，跟大家报告一下，我想市府其实非常重视这个公安的，尤其在这个大直事件有，那有关我们百亿街的部分，那市长宣布立即停工。那这个案子在五月的时候发生的时候，我们已经先邀集第三方的专业工会，包含建筑师工会还有土木结构的这些工会来协助我们。那考量当时候他的这个大底地下室都还没有施作，可能会有这些危险性，所以在经过专业技师的考量之下，我们当时候是部分施工，也就是说把这些地下基础的这些完成了以后，那要以防止这个周边的这个安全。那考量现在它这个相关的这些基础的大底已经完成，所以我们宣布这个立即的来做停工。那有关民众担心周边这个零损还有这些安全工地的安全的部分，那我们后续会启动，我们会希望要求起造人跟承造人要负起这个责任。现在大的有点夸张，对啊，大的有点夸张，后面也是，我们后阳台也是。对，据了解，今年五月中在七堵区百一街建筑工地施工，造成基地旁电杆沉陷，最近又发生临房受损，引起居民人心惶惶。从五月到现在啊，陆陆续续的大直的事件，还有那个台北信义区的天坑事件，其实让民众都人心惶惶，尤其这是他们一身心血买下来的房子，他们觉得不应该就这样就没了。对，所以在这里是建议我们市政府可以发起这个补偿基金的动作，让民众保障民众的一些生活跟安全。民众最需要的是我们现在的房子是否安全，有没有可能睡觉睡到一半或是工作回来房子不见了，这个我想督发处应该提供第三方的证明，让我们的居民可以放心，谁可以保证居民的安全，那这个证明就应该提出来，那我们这继续施工的问题就会减少很多，因为我们未来建商跟住户跟我们议员里长之间也必须寻求一个相关的平衡沟通的平台，我想应该马上建立起来，让大家最重要的是立即的危险有没有。市政府强调，有关基地临房受损部分将要求起造人及承造人负起完全责任，进行全面性的盘点清查，并邀请第三方专业技师协助确认临损状况及安全评估，要求优先启动临损户的鉴定程序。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自定义来看，长期关注基隆安乐区到台北国道客运通勤问题的国民党立委参选人林佩祥，在9月6号就请市政府交通处跟公路总局沟通，争取加班车及弹性调度班次。早上七点不到，长期关注基隆市安乐区到台北国道客运通勤问题的国民党立法委员参选人林佩祥市议员，特地和市政府交通处长王顺宏一起到安乐区橘郡社区候车站前，了解通勤好朋友们搭乘包括1813、1815以及9026等国道客运路线等车的情况，
由于1200月票政策实施后，搭乘人数大幅上升，乘车需求以及等候时间也出现明显的增长，因此林佩祥早已经在9月6号就已经请市政府交通处跟公路总局方面沟通，争取加班车以及弹性调度班次，特别是1815B 以及1815C 都会加派一班加班车，未来朝向加派两班的方向努力，让通勤族好朋友可以在上下班搭乘国道客运通勤时轻松一点。从今年8月1号开始，那1200正式上路之后，我们基隆市的客运通勤的好朋友就暴增了将近20%左右。而从上礼拜开始，自从开始上学之后，那我们的主要客运路线基本上他们都有所谓班次不足的问题，所以在上礼拜三，佩祥已经建请我们交通处处长王正宏，然后跟公路总局积极沟通，争取尽快能够加班之外，而且在调度上面我们也要能够使出机动弹性的调度，让我们的通勤好朋友能够更顺利的搭上车，早点上班，轻松回家。而从这个礼拜开始，不管是1815、9026、1573、1579，甚至到说1813D，还有1802，都会做出适当的相对调整，让我们的所有通勤族好朋友能够早上能够轻松上班，晚上能够顺利早点回家，让我们至少在台北上班的通勤族们能够轻松一点。那有关我们国道客运哦，1815啊，以及9026。目前从安乐区输运到台北的一个客运，那因为我们在1200月票整个提升，以及开学以后，人潮有增多，那因此我们在这个礼拜，赶紧协调了公路总局的监理所，以及我们国光客运，以及福和客运等，那这几天也调整了，所以从昨天到今天我们也现场来观察，是整个的输运有正常，而且是属于比较顺畅。林佩祥也持续到南港以及台北市府转运站和台北车站等地点，了解通勤族的乘车情况，也持续和9026等客运路线业者沟通，希望能够在上下班尖峰时间增加班次以及减少脱班等方法，改善通勤上的辛劳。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一位住在七堵百福社区不愿具名的善心人士，捐赠了1000斤的白米给基隆市副议长杨秀玉，再由副议长转赠给百福国中，当作学生营养午餐来使用。1000斤的白米运到百福国中后，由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陪同学校厨工们，分别用推车运回厨房保存。这是一位住在七堵百福社区不愿具名的善心人士，捐赠1000斤的白米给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再由杨秀玉转赠给百福国中，当作学生营养午餐使用。校方非常感谢这份爱心，因为设置在百福国中的中央厨房，可以利用1000斤的白米煮成白饭，供给百福国中、长兴国小以及华兴国小三所学校，总共1100位师生吃上10天的分量，也减少经费的支出。很感谢，那我相信这个1000斤的白米，对于我们公立学校的学生来讲，我们的有限的经费，那透过这个白米的协助，可以让我们吃得更营养、更丰富。所以就像刚刚副议长有讲到，我们会在适当的机会跟学生宣导这种饮水思源的这种观念，也希望我们的学生能够学习这些善心人士，希望他们以后长大有机会能够回馈这个社会。百福国中也回赠感谢状，由副议长杨秀玉代表收下。杨秀玉更希望学生们在吃白米饭时，别忘了粒粒皆辛苦，未来有成就时，也要学习这位善心人士回馈社会。我想今天送的1000斤米是代表这位善心人士哦，他跟我说，为善是不欲人知，是行善最高的境界。他一直都是秉持这样子，在服务很多的好朋友哈，需要帮助的一些乡亲也好，或者是我们这些比较弱势的家庭。那今天的这个米哈，借由今天送这个米，告诉我们这个我们小朋友还有我们这些学生哈，我们吃每一粒的米都要懂得感恩。所以我觉得说这个。从这个送米的过程当中，是让小朋友了解说，我们要学会感恩，我们处理事情都要懂得饮水思源，我觉得这个是非常重要哈。
那也谢谢我这位好朋友愿意把这千斤的米哦送到校方哈。那未来如果需要学校有什么需要协助的地方，我也很非常乐意。杨秀玉也特地到这位不愿具名善心人士所信奉的庙里面拜拜，祈求神明保佑大家一切平安顺利。记者吴俊松机动报道。你会选购一级能效的家电，但你的节电等级却只有五级。现在开始改变你的用电习惯，冰箱只需八分满，滤网定期两周清，冷气设定26至28度，玩转时间进化一级节电玩家，关掉冷气，随手关灯，白天到黑夜节电不停歇，节电从我改变。星期一多多运动走楼梯，星期二随手关灯要贯彻，星期三衣物日晒自然干，星期四定期保养勤擦拭，星期五冰箱秒数认真数，星期六节电插座要使用，星期日节电天天是好日。就是他，把他处理掉。电费杀手帮我处理啊，小 case。首先，我发现你的冷气开得太冷了，肮脏的滤网要固定清洗，电视、音响、洗衣机等等电器用品没在用，拔下插头，随手关电灯，这些小动作你可以省下不少电费。老旧电炮换 LED， 省电、省钱又明亮。哎呦，真厉害啊！注意。9月22日前记得申请地价税减免或自用住宅优惠税率。因疫情无法返国，户籍遭禁为迁出改课税的朋友，110年及111年地价税也别忘了申请恢复自用住宅优惠税率。记得提早申请哦。哎，学长，我有个困扰很久的事。怎么啦？遇到困难，学长帮你。最近都有别人约我一起抽烟。学长，你可以教我怎么拒绝吗？邀你抽烟的人真可恶，让我来教你拒烟吧。你的鞋子很好看耶，在哪买的？我很不喜欢烟味，烟味很臭。刚刚老师叫我先过去哦。我身体不好，常常过敏。你是我最好的朋友，这对身体不好，为了健康不要再抽了啦。抽烟很浪费钱欸，我想存钱一起去吃好料。抽烟会变老，我才不想跟你一样看起来好老。我很胆小，连糖果都不敢吃了，更何况是抽烟。谢谢学长，你好厉害哦。都停满了，那就随便停好了。先生，你这样停车违规哦。机车停放合法，骑楼停车空间只能有一列，并且停车方向必须垂直道路。另外，必须保持1.3公尺的行人空间，这样才可以兼顾到机车族停车以及行人通行的权益。行，快点，快点。另外，地上贴有脚丫子的绿色地贴禁止停车，警方会严格取缔。绿脚丫主要就是要提醒，不可以将店面杂物、盆栽、机车放在绿脚丫上面，让行人甚至行动不便的朋友们能够方便通行。远离车辆，安全处等待通行。走行人穿越道，不任意穿越车道。遵守号志，绿灯秒数足够再过马路。专心过马路，不滑手机。行经路口，停让行人。无号志路口，遵守停让。至路口中心点再转弯，避免死角。车辆慢看停，行人安全行。
欢迎回到中嘉新闻现场。基隆七堵马林地区产的柚子进入采收期，虽然今年着果率不如以往，但是甜度大幅提升，现在的甜度可达到12度。今年就是长得特别好。来到七堵柚子园，树上挂满又大又饱满的柚子，每一颗比一颗还大。基隆七堵马林种植的柚子树最近开始进入了采收期，和农历九月才能采收的白柚，两者比一比，简直比白柚还要大。这个今年哦，就是柚子那个开花的时候一直下雨，所以着果率比较低。好，啊，它着果率比较低，它本来是可以生150个来讲，然后今年只生了差不多一半而已，不到三分之一，所以它那个柚子长得特别的大。不止外观饱满，外皮薄，甜度也是十年内少见的高。实际测试刚摘采下来的柚子，甜度居然就高达了12度。因为基隆这个地方跟南部不太一样，因为基隆离台北很近，所以有很多游客啊，他刚才像刚才就有打电话说，哎，可不可以采果？说可以来采白柚子啊。这是特别哈给民众来做体验的。今年台风对基隆没有造成灾损，反而是丰沛的雨量让柚子的甜度更集中。以往甜度我们现拔下来现测的话，差不多9至10度了哈，啊，今年就现测就12度了，所以哈，今年是为什么会比较甜度比较高，就是在这段时间哈，夏天的话雨水哈适中了。不会太多，也不会太少。被认养的啊，还有自己留的，好，可以摘。农场柚子进入采收期，不只开放民众亲自体验，也鼓励民众认养自己的柚子，明年就能亲自体验采果乐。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提醒游客和市民朋友注意哦，基隆市政府派驻夏季救生员进驻大五轮沙滩的服务时间已经结束了，呼吁民众即日起到大五轮沙滩，千万不要超越浮球警戒线，务必要注意自身的安全。画面上是基隆市政府发言人余志明跟官消处代理处长郭宪平召开记者会，来提醒游客和市民朋友，大五轮沙滩的夏季救生员进驻服务时间已经结束，即日起民众进出大五轮沙滩，请务必遵守现场的安全宣导告示，注意自身安全。由于呢夏日期间戏水的民众众多，那本府呢为了安全的考量，我们在夏日期间有派驻我们救生员来进行救生，还有相关的一些宣导的部分。那今天呢，我们正式的向各位宣布，就是我们夏季救生员的这个进驻时间已经结束了。那同时呢，也请各位民众，如果说在进入我们大五轮沙滩的部分，请一定要注意自身的安全，并且遵守我们现场的宣导还有告示。那大五轮沙滩的海域因为有相当多的这个波浪，那还有海流，那甚至还有离岸流在里面，所以民众在从事海域的一些戏水活动的时候，必须要注意相关的一些警告的一个标志，那不要超越警戒线，那也不要到危险的水域，那避免发生意外，尤其是不要放任儿童单独的在这边戏水，以免发生意外。那因为离岸流的关系，所以这个戏水的过程也要紧靠着这个海岸，不要离开太远。那最好民众要结伴同行，那有相互的警戒。如果说民众在这段期间如果不依我们相关的禁制规定，那进入到危险的水域，那我们会依发展观光条例第60条的一个规定，会处新台币10000元以上到50000元的一个罚款。那希望民众能够配合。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国际狮子会结合警察局少年队前进基隆商工进行预防犯罪宣导，向700位学生宣导反毒、反诈骗，防治校园暴力。到校园进行预防犯罪宣导，警察局少年队宣导学生最常见的诈骗手法。就有客户在打电话，连你说，这位先生、小姐、这位同学，非常感谢你在网络上购买这个商品。那因为我们客服人员在操作的时候不小心把你列为一个什么分期付款的设定，比如说你买这个包包是3万块，他说分三期，3×3=9万，等于说你还算拿6万5块汇出给这个网络公司这个购物平台。请问同学们，你们接到这个电话，你们会有什么反应？诈骗。透过有奖征答和台下学生互动热络，
国际狮子会300A5区第14分区主席，结合了凤凰、光华、自强、信义狮子会和警察局少年队，前往基隆商工进行预防犯罪宣导。主要的目的就是说，希望学生认识诈骗的手法非常多，希望他们不要不小心误入歧途哦，贪了一些的小利而去当车手，还有说加强他们对反毒的意识，还有就是说，你在如果在学校万一被霸凌的时候哦，能勇敢的站出来哦。那我们今天提供的很多奖品，我们总共有13部脚踏车哦，还有现金10000块哦，还有80份的礼品。这几年国内有学生在暑假打工，被诈骗集团利用成为了车手，警察局提醒学生要注意打工形态，不要听从来路不明的讯息，或是不要参加陌生群组，或是投资的那些网站等等啊。反霸凌的话呢，我觉得如果遇到这种事情的话，要马上告诉师长，然后回家后可以拨打反霸凌专线，或是可以找一下你相信的朋友散散心之类的。霸凌，或者是你看到别人被霸凌的话，可以就是告知家长或是老师，然后可以打反霸凌专线1953，然后也绝对不要在旁边围观，也不要诈骗，因为每一个人的努力都是不容易的，所以诈骗真的很缺德。少年学生啊，本身的社会经验比较不足，那法治观念也可能比较偏差，那借由社群媒体的传播以及同侪的吸引，那诈骗集团常常利用高薪来诱惑我们少年学生，就很容易啊，就成为被吸收为少年车手。所以这部分我们要特别提醒我们少年学生啊，千万不要因为高薪而被受利用。除了宣导反诈骗、防治校园霸凌、反毒，也是预防犯罪宣导重点。议长童子伟、副议长杨秀玉亲自到场，向学生分享购物经验，提醒学生避免遭骗。这个在下单之前，一定要务必非常谨慎确认卖方的相关资讯，最后再按下去，不然会有很多种模式。我自己就收过 LINE 的简讯，说我刚刚买了什么东西，我还特别就回到那个某个购物平台上面去看，说奇怪，而且这有时候很巧，因为譬如说我刚刚买了法拉，他跟我说你买了什么东西，我想我还真的会以为我刚刚那个是法拉的简讯，其实不是，所以要务必要再三的确认。我想现在那个反诈骗专线165也非常的这个方便，所以可以直接来询问，或是跟卖方也直接取得联系，我想会是最安全的一个状态。那也希望学生在高中时期呢，能够遵守这些法律的规定。那这次也特别感谢三分局的警察，还有我们狮子会，贡献了很多的，赞助了很多的奖品。那也希望同学能够认真听讲，然后踊跃的来为自己获得这个礼品啊。最重要是要受到我们这个反诈骗、反毒、反霸凌的这个宣导。狮子会结合警察局前进校园宣导，有奖征答，奖品丰富，希望学生提高警觉，免于被害或误入法网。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